Hello， 各位小伙伴们，大家好！今天我们来和大家一起聊一下关于主火车站、住房、物价和疫情，来作为前面几个视频的补充。当然，这些都是我个人的体会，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补充。在这之前，首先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的一个想法，就是我们看待这些老牌发达国家的一个心态。现在我们更加应该去平视的去看他们，因为你从实际的实力来说，仰视的那个年代已经过去了，我们的心态也应该要与时俱进。东西方有好有坏，更加平视的去看对各自优缺点的一个取舍，可能会更加有帮助一点。第二个就是城市的类比，我觉得对于城市非行政级别的内容进行比较的前提，一个就是人口，主要就是它的数量，其他也包括它的年龄结构跟教育程度。第二个就是地理环境和气候，人口和地理这两个因素大概就能确定一个城市的基本形态。那么当这两个因素接近时，整体的一个对比，它的借鉴程度是比较高的。那如果不一样的话，可以进行局部的一个借鉴，比如说一个特定场景内或者一个空间下的一些规划设计。那我认为这样的对比方式，它的实际意义会更大。好，说完了前面两点，我们来说一下今天的第一个，先讲一下主火车站。也有很多人问那里到底安不安全？其实我个人的感受啊，主要是那么几个街区，一般你大白天路过基本是没什么问题的。但是你说相对于法兰克福其他的街区，或者说德国其他的火车站区域，法兰主火车站的这个犯罪率肯定是高的。这个平时你路过的话，可以从警车的数量或者救护车的数量就可以看得出来。那直接原因之前视频也说过，因为法兰克福火车站是欧洲最重要的火车站之一，加上近几年来各种各样的人都集中到法兰克福，人员肯定是越来越杂的。那我的建议就是，如果你看到恍恍惚惚的人，这类人在那里其实很多的，甚至我有一天白天在那里坐车，看到有一个人在马路中间小便，路就堵在那里，我估计这个药物已经让他飘了，然后他完事之后还在跟车里的人打招呼，然后就迷迷糊糊又这样走到人行道上，之后是建筑物挡住了，我没看到，反正后来警察也来了，然后这条路后来又恢复正常。还见过一个很愤怒，因为那边有一个类似于救助站，领完之后出来之后，我也不知道他在说什么，一直在大声的讲话，走过一段路就拿这个小推车拼命在那个墙上这样砸。后来看到他是走到一个巷子里去了，好像隐隐约约又听到他又砸的声音。还有一类人就是你感觉他好像没什么事情做，然后在那里东张西望。那这里提到的一些人群呢，就尽量保持距离。那晚上如果要去那边的话，尽量是结伴而行。当然了，大概率那些人不会无缘无故就把你怎么样了，你路过的话，但是你也不知道那些恍恍惚惚的人下一步会做什么。你远远看过去让你觉得有点害怕的人，尽量保持距离就可以了。那小伙伴如果出门在外，去一个你没有见过的这种场景的街道，当然不是指轻松惬意这种啊，是比较混乱的一个环境的话，多注意多留点心肯定是没有错的。下面我们来说一下物价或者讲消费。那其实你光从吃喝来说，如果单独买菜自己回家做饭，那么1000欧其实完全够了，因为食品的价格也在承受范围之内。当然有些东西你看起来还可以，但是相对本地人来说已经涨价涨了很多。你比方说牛奶，原先几毛钱，现在已经1、2块、3、4块了。这种感觉好像什么呢？就像一瓶水，原先可能是1块5，那现在是5块钱。这个你也能买，但是你明显感觉它已经贵了，而且贵了好多。那前面说的都是自己在家里做饭这个情况，如果你下馆子的话，这个费用确实贵了很多，而且很多菜单都是手写改的价格。德国的话会有小费，所以在餐厅吃饭的话，那这个钱就不好说了。其他还有电子产品也比较贵，之前去看了一个路由器，很贵。那就算是一般的也不便宜，一个手机壳也很贵。另外一个就是水电这一块了，那电费毫无疑问是涨的。其实这个网上搜都能搜得到，电费好像比去年贵了大概2、3倍，暖气据说也是去年2、3倍，这个不知道，到了冬天再看。另一个开销还有房租，租房人数相对于国内的话，德国这边的租房比例是比较高的，你可以租单间，也可以整租，几百欧到几千欧不等，看你的地理位置和大小。这里简单讲一下德国的一个收入，德国的税收在全世界排名都是数1数2的，所以它的税前跟税后的收入差别是比较大的。简单估算一下，假设税前是5000块钱，那你到手基本上乘一个60%就差不多了，3000上下。那如果税前是2000，那么税就少很多。如果薪水是几万欧，那么大概乘一个55%左右，相当于一半到手。当然德国的税收政策还会根据你有没有结婚、有没有小孩等等来做一个计算，那么大概的话就可以按照之前的那个比例。所以德国有很大的基数，它的到手是2、3000左右，再加上之前所说的住房的费用，包括水电暖，那么物价的上涨对于当地居民的一个感知度还是有比较大的敏感性的。当然最大的还是能源嘛，之前我看了一个新闻，好像说天然气又翻了好几倍的样子，这个原因其实大家都知道。其实有时候我也在想，就不明白他在图什么。当然这个大概也是身不由己。接下来我们再说一下住房啊，那先来说一下空调这个事儿。目前我就看到3户人家装了空调，目前为止啊，但我的感受就是大家几乎都不怎么用空调。我的体会就是这边确实不怎么热。当然这个位置放在我国就是哈尔滨到漠河那一块了，确实也不会热到哪里去，而且昼夜温差大，白天可能30多度，晚上可能就20几度甚至10几度，而且这边的空气湿度不像我国南方沿海一带那么大，所以它的体感温度也没有那么高。我感受下来有几天晚上是很热的，但确实也没几天，而且这个温度也可以忍。另外一个方面，这边的空调费用
人工费包括电费这都很贵，相比较下来，尤其德国民众穿的用的都很朴素，所以比较下来就是划不来。热的时候你用一下电扇就差不多了。再来说一下这个住房，住公寓住别墅都有啊，市区肯定是住公寓多一点，那郊区住别墅多一点。租房比例之前也说过了，相对国内肯定是高的，满的话具体也看了，像法兰的话几千的也有，过万的也有。之前去看的朋友家那个小区，原来前面那栋楼是知名设计师设计的，一开始我还不知道，后来看了一个宣传图叫丹尼尔·里布斯金，纽约世贸1号大厦也是他的作品，所以他设计那个楼是比较贵的，应该单价在1万到2万之间。其实近几年德国这边的房价涨得也很厉害啊，以前好像基本都是几千块钱，那现在好多都已经过万了。那别墅的话有联排、双拼，也有独栋。一般的开发模式也差不多，一边是多层，另一边可能是别墅。当然有一些富豪，像是 Old Money， 他们所住的或者想买的，基本上都是在郊区的山边，那边风景很好。当然我觉得他们应该在市区也有房子啊。那边的别墅就根据住宅的大小，然后它的位置、风景的好不好看，200万、300万、400万都有，上不封顶。说到这个环境来说一下这个苍蝇蚊子，苍蝇确实比较少，反正我看到的没几只，蚊子是真的没有，反正我目前是没有碰到过。这个原因之前也说过了，跟地理位置的关系是非常大的，纬度高嘛，去看咱们东北相同纬度的地区，其实苍蝇蚊子也很少的。但是这边的马蜂特别多，或者有的也叫黄蜂啊，反正我已经被蛰过了。德国这边有规定，你不能打蜜蜂，也不能无缘无故的打马蜂。为此我还去查了一下蜜蜂跟马蜂的一个区别啊，蜜蜂呢是胖嘟嘟的，有毛的，很可爱，一般是在野外，不大会到人很多的地方去。而马蜂呢，它比较细长，而且你在吃东西它就会过来，一般你不去惹它没事，如果你一去动它就有攻击性。现在反正只要有这种马蜂过来，我就一动不动，然后微微吹气，不能吹很大力，所以德国马蜂确实特别多。接下来呢，我们来说一下疫情，这个之前视频也有说过啊。当然首先不建议和城市人口数量相差过大的城市进行比较。那法兰克福是德国第5大城市，也是黑森州的第1大城市，但它的人口只有70-80万人，人口规模相当于国内的县级市或者县的人口。相较于我们传统概念的交通枢纽、金融中心来说，肯定是密度比较小的。而且德国每个州的防疫政策基本都是强调戴口罩、勤洗手、保持社交距离。那我就说说我自己在这边的一个习惯跟做法。去超市、去商场，我一般都会戴着口罩，因为公共场所总会有人戴着口罩的，这个不会有感觉奇怪这样子。坐公共交通肯定是要戴口罩的，因为这是硬性的规定。那在室外人多的地方，有什么美食节啦或者其他活动，我也会戴着口罩。从外面回到家要洗手，在外面尽量不要用手直接触碰口鼻，或者说直接触碰食物。那我一般出去都会带一个这样的免洗的洗手液。那么据说德国在秋季可能会有新的一轮口罩令，这个疫情对社会有什么影响呢？那德国这边如果你得了，就建议居家隔离，那么就会导致公司里面一直有缺勤这样的情况出现，这个肯定会影响公司的整体效率。医生得了也要请假，还有餐厅，还有政府部门、快递员，他可能快递的时间不能保证等等，这些都是影响。所以在这边就要自觉戴口罩、勤洗手。另外再跟大家聊一些杂七杂八的事儿，一个就是厕所，这边不像国内有很多公共厕所，而且大部分是收费的。我记得之前去宜家那边是免费的，其他的基本都是收费的，大概在50分。餐厅基本都会有厕所，一般你消费了之后，餐厅的厕所都可以去。之前去了一趟景区的厕所也是免费的，所以在国内你看到公共卫生间就去了，但在德国下意识会问一下这是收费的还是免费的。另一个就是这边的火车它不准点，这个不准点不是说出发不准点，有时候出发准点，到达不准点，反正我坐过的这几次都是延误半小时以上。所以东西方的这个生活方式跟文化还是很不一样的。前面讲的这几点如果你放国内肯定上热搜，但是在这边好像大家都比较习惯。我听到的是之前坐火车啊，有个德国人在吐槽，因为不知道为什么停了，当然也因为9欧票可以全国坐，对铁路系统这个运营也有一定影响。好了，今天跟大家分享的都是我个人的一些体会，如果你有其他的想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